天到岛上去钓，从我们的房车驻地开车到这个码头7.2公里，大概12分钟，然后坐船大概30分钟到岛上。钓完鱼，我们再坐船回来，然后再回我们的房车驻地。希望今天连杆暴富啊！先玩5.4米的杆，5.4米的仗剑，1.5配0.8，3号的强风袖。这地方水深大概就是3节半竿的位置，浮漂吃铅1.8克，无钩调的平水，短子线，钓个2、3目，相应这5311做钓啊，看情况怎么样。哎，上鱼了！嘿，哇，这轻手可以开竿鱼。哎，这什么？黄的，嘿，不大，不大也是目标鱼啊。哎，这回跑不了了吧？嘿，这回跑不了了吧？这红烧可以啊。哎，来了，这个应该可以。哇，这可以，这个真可以。嘿，这个大家伙，看到没？这个大家伙，嘿嘿。哎，又来了，嘿，黄尾，嘿，飞呀，哎，搞定，嘿，啊。哎，又来了，爽歪歪呀！又来，12点钟风向，又来。哎呀，黄尾啊，有积极性呐！哎呀，大巧了！
小刚，看这个鱼，嘿，这个什么鱼啊？啊，这个就不是大春丁了。嘿嘿，鸡哈。这个鱼好吃哎啊！哎呀，咦，有这玩意儿的，你看看，有这玩意儿啊！嘿嘿，这东西好吃，这东西好吃。哎，哎呀，这个可以啊！不出水呀！哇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大巧嘞！这个大家伙，这个大。这个大啊！小王，这个是不是公斤黄啊？啊，公斤起了啊！但是应该没有打破记录啊。差不多。哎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，这个又还可以。嘿嘿，爽歪歪耶，爽歪歪呀！嘿嘿，爽啊！哎，小刚，嘿，还跑得掉吗？嘿，哎呀！嘿，收竿鱼，收竿鱼，不晚了，不晚了啊！又玩到6点31分了。哎呀，这个也可以。收工鱼，收工鱼。今天一直在退水，这个水位啊，今天大概退了20-30公分。我这个5.4米的窝子呢，刚开始还是有鱼，钓了5-6尾小鱼，青烧、红烧、餐条、小黄尾，然后窝里面呢就进鲢鳙了。果断的呢，在这5.4米的窝点的右手边，大概4米的位置，做了一个6.3米的窝子。实践证明啊，这个做法对了。这个5.4米的窝点里面一直都有鲢鳙在翻来翻去，翻来翻去。5.4米的窝点呢，
就钓了一尾大黄尾，其他的大黄尾都是在6米3的这个窝点钓上来的。这个窝点呢，口一直都还可以。我们今天都玩到6点35分了，还可以啊，兄弟们，来给你们看看渔获。你们就说爆还是没爆吧？上去大盆展示。哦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爆没爆，兄弟们？哎呀，这个公金黄还是搞到了啊！但是呢，这个应该没有破纪录，品种还是比较多的，黄骨鱼、黄尾、红尾、金烧、掺条，还有这个鱼。这个鱼我真的不知道它的学名是什么，有2个的。这个鱼我真不知道学名是什么，兄弟们知道的告诉我啊，在评论区。明天接着干啊，接着爆。还有那个最大单尾啊，那个记录还没有打破嘞，爽歪歪。拜拜，兄弟们。